有一种朋友不在生活里，却在生命里；有一种陪伴不在身边，却在心间。不曾牵手，却真实拥有；不曾谋面，却铭记于心。精神有了寄托，委屈可以诉说；心灵有了归宿，人生不再漂泊；情感有了慰藉，生命不再寂寞。如果有缘就不要逃避，如果相遇就不要错过，如果携手就不要有伤害，如果今世有缘就相伴一程。用我的牵挂做你的伞，无论冬夏为你挡雨挡风，让我的祝福为你绘出一片天空。那里没有寒冷，花开遍地，到处飘荡着春天的旋律。相守天涯是无奈的结局，可也藏有一份默契。四海皆有情，何必分咫尺。虽然不能朝夕相伴，只要心中依旧牵挂，又何尝不是一种幸福。路的距离是我们所不能控制的，但是心的距离却能引领我们融入相惜的世界，为彼此祈祷。有缘相遇就让我陪你走一程吧，这份相遇相知相伴真的很美。它没有世俗的牵绊，只有超脱的纯情；没有物欲的阴影，只有夜空中熟悉的真情。不用问你来自哪里，不必说将去何从，能够用心相伴携手同行就够了。你的痛由我分担，你的快乐我来分享，就这样默默的相伴风雨，陪你这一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